云幕低垂，预示着一场降雨即将到来。此时，祖丽卡正在给小屋进行大扫除，这也是她每天都会做的一件事情。随后，祖丽卡将灶台里的柴火点燃，接着祖丽卡便开始烧水为大家制作午饭。趁着烧水的功夫，祖丽卡把大家换下来的衣服清洗干净。不得不说，祖丽卡真的是非常的勤劳能干。今天的主食依旧是大家熟悉的手抓饭。祖丽卡把淘洗好的大米放到锅中焖煮。此时天空中已经飘落起了雨滴，趁着雨还没有下大，祖丽卡赶紧处理了一些柴火备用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一场倾盆大雨开始席卷整个山区。祖丽卡冒雨将铝锅端到了小屋里。可以看到，此时的雨下得非常大，这样祖丽卡也是感到十分的无助，她只能慌忙地赶紧将物品收拾好。雨渐渐地小了一些，大量的积水从山路上流了下来，眼前景象也可以看出刚才的雨非常大。好在小屋内的情况还算不错，并没有太多的积水渗透到屋里来。此时祖丽卡依旧不慌不忙地制作午饭。伴随着食物制作好，到此哈桑一家的生活记录就结束了。下期视频让我们继续看一下祖丽卡带着孩子在荒野里的艰苦生活。